好，各位朋友，那欢迎来到 TR411， 要不 TR21。好 ，TR 不好意思，一个人 host 两个亿成本都就是这样。那个欢迎大家来到 TR211。那我们这边是 Open Tree Map 跟 Wikidata 社群联合举办的一个鬼。那我们今天，接下来的议程是11:05，由陈瑞麟带来的 Open Tree Map 结合 Python 如何找到你想要的资料。好，那我们就欢迎他。好，各位，我要在台上，不过这次就是在当讲者。那这次我就短短20分钟，所以就快速的，就是稍微讲一下这样。那以前就我之前也去 Open Tree Map 的时候，都在强调说大家去来画地图或干嘛，一直贡献资料。但其实应该还有一个面向，就是要我们要怎么去利用 Open Tree Map 这些资料，然后达成我们想要的东西，比方说做视觉化或者是资料分析的部分。那再问一下，就是大家就是应该都是有听过，还有甚至会用过的。再问一下，已用过的 Open Tree Map 可以举一个手，无论是做视觉化或者是做资料分析。所以这样差不多三分之一左右的状况。那这边简单介绍 Open Tree Map 一些基本资料。那大概在台湾这边社群发展有10年的时间，然后我会简单用一句话就说是地图版唯一百科，就像刚刚 Peter Wolf 这样有讲到这一点。那最近有这个 slogan， 就几年前的时候在反服贸的时候，就是有一个 slogan， 然后就仿照就是自己的地图自己画，然后就可以画比较乡土的部分，可能是一般商业公司比较没有兴趣，比方说一些登山步道等等的，其实 Google 其实没有那么，它资料没有那么好。那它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它的弹性，太有弹性，这个可以做一些像是台语地图的，可以把罗马拼音就是把它加到台语那个名称然后里面。那在全世界的话，其实它有相当有名的一个应用，因为它可以及时的去编辑，所以它可以做灾难的救助地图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其实这是我目前就是研究了之后，就带了这几种的一个类型的一些套件的部分。哦，对，刚刚忘了讲，就是我这个 slide 就是有在我丢到 GitHub 上面，然后在那个 HackMD 的那个笔记里面也有那个相关的档案。所以如果说你自己有电脑，然后刚好就是有 Jupyter Notebook 的环境的话，就可以自己载下来。OK， 回到这边，那这边大概就5种的一个部分了。其中第三种会比较专门，因为它必须要对 Open Tree Map 的资料结构大概有些一定认识，不然其实可能一开始碰的话可能比较不会那么熟。所以今天是不会讲 OSM、Python、Torus 这块。那这几个的话就会，第一个 Request Join 接Overpass API 方式会来讲，然后比较进阶的套件 OSM NX。以及可以做一些视觉化呈现 folio 会稍微带一下的。那首先就是比较一般有在爬虫或干嘛的，应该都有 request 跟 Johnson 应该都蛮熟悉的。那它的好处就是你只要熟悉一些相关的网络套件，就可以直接用来取用 Open Tree Map 资料。当然坏处的话就是你可能是必须熟网页架构这一块，还有 API 截取，就是基本指令部分才会比较好上手。那目前的话，Open Tree Map API 有这几种啊，第一个是官方的啦，他们比较少用。那如果说要取用特定的东西，比方说我只是想要台北市行道树，那我可能用 Overpass API 去截取。那还有些其他第三方 API， 但是就是要看那些公司的一些收费政策等等的，那提供一些服务也不尽相同。哎，那这是在如果说有各位有电脑，然后有装开发环境的话，就可以执行了。那这边就解释一下，这个是用 Overpass API 去做连接。那稍微解释一下，就是63是指那个台北市的户籍证系统的代码。那我要做的事情就是，我要搜寻台北市范围内所有的餐厅的资料。那就是把那个 request 的 query 就是直接就是连到 Overpass API 这边。
那得到的结果是这个样子啊，就是用那 part 去把它那个视觉化之后，得到我记得的数字大概是六千多个点位。刚刚上一张有转换，有把一些用建筑占一整栋建筑物的餐厅转已经转成点位了。这画出来的部分就是用点，就是 X Y 的点阵画图去呈现。OK， 那如果说会有看到这档案的话，可以去点 Overpass API 出来，那就可以直接拿到那个全台北市所有的餐厅的资料出来。那如果我点一下哦，我点一下，好，那点进去之后它就执行了。Overpass 就要解释一下 ，Overpass 比较特别，就是它因为 Overpass API 是支援 XML 和 JSON 的输出的格式，但 Overpass Turbo 的话，它有支援就是输出为 JSON 格式的。那对于是后续处理部分是比较方便的，比方说可以直接用 GeoPandas 去处理，然后进一步做一些资料科学相关一些分析等等的。好，那回到我的讨论片，叫不好意思。好，不想把它关掉了，重开一下。好，那假如说就是各位有把那个用 Overpass Turbo 下 JSON 的那档案的话，那如果把那个用 GeoPanda 去开的话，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那就是有些，就它会把那 head 5000+资料把它载进来了。那就可以看到说，就是相关的 Orange Map 的一些 tag 的部分。然后最好就是 A 到 Z 的方式去排。所以首先出现是有地址相关的资料，比如说country 用 TW 的格式，然后还有一些它所在的那个行政区等等的。那我可能第一步不是那么的对地址没有那么感兴趣，我可能关心的是这家餐厅叫什么，那有没有英文的名字，然后它的菜系是什么，那就可以指定说这 column 是要用哪几个栏位才显示出来，那就显示中文英文它的那个菜系部分，还有它是否只有在外送外带等等的。哎，那现在进入到下一个部分，然后我还有十几分钟左右。那这一套的话是 OSMM， 是相当强大的一个 Python 的套件。对于一般就是可能对纯设计 Python 没有那么熟的人，然后可能是其他背景，比方是都市计划、空间分析等等，其实这个套件其实蛮合用的。它其实是从 Network NX 衍生出来的。这个 Python 套件，它可以做一些比较简单路径分析等等，然后是接 OpenStreetMap 的 Overpass API 去做这些分析，去取得资料，然后可以做后续的分析。那这边就是它执行的那个有那个指令啊，这一部分是这只是简单一些那个它版本的资讯，就 OSNX 的版本部分。那这边的话OSNX 必须是先去指定某一个特定范围的资料，然后把它下一下。那这边选是台北市大安区的部分。这边可能特别提醒一下，就是大家如果实际有 OSNX 的话，如果说选的范围太大的话，比方说整个台北市等等，它可能就是要花蛮久的时间把东西下一下。因为它是不只是选特定，比方说台北市餐厅，那可能比较快，但如果是整个台北市所有资料的话，它会花很久的时间去执行。那现在就先跑出一些基本资料。
然后说就是它的一些中位数啊等等比较跟统计相关的一些数据出来。那这样的话就是把它那个路网给画出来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那我们可以用这张图去进一步就是把它放在然后是 map part 这些那个视觉呈现的一些套件部分，然后我们可以呈现比方说餐厅的分布或是建筑物的状况等等，然后可以做一些进一步的一些分析的工作。那这边的话就是执行，这是转那个资料格式啊，转成就 pandas 的一个格式，然后我们才可以用那些pandas 的一些的功能去做分析的。这部分的话，这只是简单就是看它的资料形态的一个。那这边的话是用就 pandas 的功能去把那个去看大安区这边那个物件。这个区域的性质，所以就会有一些东南西北的那个它边界的那个的一些数据部分，就是它经纬度资讯部分。然后现在就 map plot 就简单就把它大概区域范围给plot出来。那这个话也是接基本的统计的，就东西南北边界部分。OK， 那这个话是只把那些资料部分、建筑物部分把它取出来。那这简单的就是用 lamb 的那个函数，去把建筑的数量数出来。那目前大安区在 OpenStreetMap 上大概6000栋以上的一些建筑物的部分。OK， 这是跑那个建筑物的资料的一些前几笔的资料，让你知道。大概的那个资料的状况是怎么样的？这跟前面那个餐厅的选择，这部分的话就是把说 building 可能有的那个栏位部分，就把它整理出来。OK， 那这是把 OSNX 我们下载整个大安区台北市所有的资料部分，把餐厅部分取出来。这也是这基本的那个，把那些数、些栏位部分把它整理出来。OK， 这跟前面那个我们用 JoJoJoSon， 然后把用 JoPanda 去开的时候是类似的，因为 OSNX 本身是有包 JoPanda 的功能进来，所以其实可以做类似的事情。OK， 这是一些基本的部分，这个跳过了，没有讲。因为这两张的话是，主要是我们要做最短路径分析的时候，必须把道路的交叉点的部分那些数值都取出来，然后再依据这些交叉点的部分去做一些导航啊或什么的。那这次，对，这次演讲只有20分钟，所以其实没有什么时间讲。好，那这部分就比较好玩，就是我把那个前面那个我大安区那个 polygon 的资讯，还有建筑物的那些outline， 还有就是我打算就是餐厅的部分也把它做出来，就把它点出来，就是呈现在下面下半段的这个图的部分。那餐厅部分可能比较没有看不太出来，我目前只有把那个。建筑部分 outline 就是把它打在地图上面。这个部分就是转那个坐标的部分，就是那下一张。这两张就是把那个转成台湾标惯用 TW97 的坐标。OSNX 支援就是各地不同的一些坐标体系的部分，然后去把它就是转成就台湾这边比较惯用的坐标系统。那最后的5分钟左右部分，因为我们这个轨其实是 OSM 跟 Wikidata 的部分，这边就稍微讲一下，就是
Python 总用 Python 去取得 Wikidata 上的一些资料，那就直接是用我们来查看 Wikidata 上面的 OpenStreetMap 资料是怎么 拿下来的。那这样的话，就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这个 Wikidata Query Service 的这个服务。那我就可以找说，在台北市范围内的区这个行政单位的部分，它有一些资料。那我要它显示是它的地理坐标号 OSM 的那个编号 OSM relation 的编号。那跑出来结果是这个，然后就发现它其实前面它有一些历史的一些区。如果是有就是出生在台北市，可能就有听过双园区、建成区、集美、木栅区这些已经被撤销、被合并的行政区。那下面的部分是就现存的这12个行政区的部分，它的这第三个栏位的数字是 OSM 对应上的 relation 的 ID。最右边这一栏的话是它的中心，可能是它的中心点位的那个坐标，或者是它的区公所在地的坐标。那同样的，就是它会可以，如果说经纬度的资讯，它可以 plot 在地图上面。那我觉得 Wikidata Query Server 有个很好的地方，就是它一个就是汇出了一个按钮，它就是可以支援，就是如何用不同的程式语言或者一些标记语言去呈现这一笔 Wikidata Query 的那个资料的部分。那就可以就是把它弄在用 Python 去读出来，然后再用 Python 进一步去做处理了。哎，那最后的话就讲到就是 Python 上会常用一些地图套件，有个是 IPython 的那个 Display 的功能，还有 Polygon 这两个。那这个话是IPython Display 的部分。你只要给他那个经纬度的资讯，他就可以呈现出一个地图套件。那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显示有点不正常，但是他是可以内嵌一个那个地图框出来，你可以滑动的。那这个话是 Fortian 的话提供比较多的一些功能的部分，比方说我可以加一些标记进来，虽然说它的那个点好像读不出来，这应该是一个类似那个气球的那个标志出来，那可以标志说今年的 COSCA 2020是在台科大一样大去举行的。那我可以也可以加中文字的部分，但是没有加吗？好，这张可以注意，我打了中文字一样大楼了，但是有个问题是那个它在这边是有成全的，但其实它实际上那个 HTML 档案是有在的。好啊，那我就开一下我的事先输出的一个档案的部分。我点进去，其实它如果说一般浏览器开的话，其他的中文是可以正常显示的。下一张。这部分，对，这是把那个Fortian 的那个地图把它输出出来的。那我这边就讲到这里，就简单就是带到几个 Python 的一些的套件部分。那我时间应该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一下？对，好，我有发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刚才看到那些数据。数据的位置，它好像都是位置坐标都是直接用实际地图的经纬坐标，那还是它有办法转成一些对，就是当地区域的。你说那些各地的什么，就是比方说台湾的 TW97
就假设我在这个现在的是阳大楼那个台湾的地址坐标这样。就是你讲 geocoding 这块。对，就比较像是就各地区的位置。你说地址资讯就是这块的。目前的话，因为还是要看 OpenStreetMap 那边的地址资料建的完不完备了。那以台北市来讲，其实那个地址是慢慢有在，大家在注重这一块，所以也许我打一个地址串进去，它是可以输出的出来。但是这要牵涉到就是，OpenStreetMap 用的那个 geocoder 就 nominate， 它其实中文资源没有那么好，所以你可能必须是用英文的逻辑去输出，先帮它断词。你才得到比较就正确的那个经纬度。就是我的意思是说，就是它有那个栏位是可以输入地址，然后把它就是假设是国外的话，那应该会不会有这栏位可以直接弹回出来？哦，有啊，它有就是，比方说城市哪一个城市什么，然后台北的话这边是它也是基隆路四段这些，它有对应的栏位。不过就是在中文这一块，它可能没有。只是在那个刚刚提到 geocoding 这一块，它其实中文资源是没有的。好，那时间啊，黄老师，我想请教一下，如果说我想要放到网页上啊，那比 Python 写好，然后再来是用 Flask 来讲说，还是你会建议怎么做？这部分我其实是没有碰的，就是我只要是简单用 Fortium 去简单的做，基本上应该只要有把内嵌进去，应该是都可以。老师刚刚提到那两个框架，应该都可以处理的。好，那我这边演讲就到这边，就谢谢大家。那我就把时间就交给下位讲者 Mok 的部分，那就请他。